画十个娘们陪着我，再画个综艺调理我，画上灶炉与柴火，上几个儿子伺候我。那些已婚男人的神级翻唱。做了一个噩梦，在梦里我比现在都还穷，我的老婆依旧是无比的凶，我的痛谁能够懂，我的工资上交私房钱少，家里家务都被我承包，我的老婆像是一条大藏獒，身宽体胖脾气暴躁，因为自己长得肥胖，硬要说是为马父王，我看就是正在磨枪，他硬说这是在发装，他说他是颜值担当，他说他比仙女漂亮，他说就凭他的模样，站出去能迷倒一方，认为他举世无双，身材比胸儿还要壮，和张飞一个脸庞，总喜欢听我说她很漂亮，一点颜料立马就开见人房，一点阳光立马就光芒万丈，青春挂的还总是高高在上，就这身材的颜值还特别的狂大，像飞水动要胸儿要直让，马脸肉牛眼睛和钟馗一样，后悔当初下了也找到这个姑娘，胖美美，基本顺序要做对，美不美先看嘴，然后你再看脸和嘴，最后看三围，冬天必须说三回，要咬心吞要肺，彩礼多点不嫌贵，牛月眉樱桃嘴，回眸一笑胜百媚，眼一对魂就飞，酒不醉人人自醉，他高贵别自卑，千把大牌不一回，天鹅飞哈哈醉，我就不信他不花了八万多去回个老婆，不做饭不洗锅，吃的还挺多，戴的项链金手镯，化妆能化半天多呀，一觉睡到大中午，还没人敢把他说，现在我想退货，打不过舅子哥，他娘家人挺多，个个都不好惹，我月工资3000多还不够他买面膜呀，这日子怎么过，谁来救救我，不要问我为何而烦恼，我的老婆越来越胖了，昨天本来我是有心把她抱一抱，找了半天都没找到药，我说她胖她呀就跟我吵，我让她减肥她就闹，左吵吵右闹闹，还让我买蛋糕，每天外卖叫夜宵，吃肉喜欢吃飞镖，夜宵消费飙飙，脂肪堆高高。
曾经我也是个帅哥，喝酒 K 歌从不寂寞，江湖每个角落你都能听到歌的传说。身边美女那么的多，他们都想和我拍拖，哥哥一声吆喝，那二十人的大圆桌估计都不够坐。直到一天有媒婆把他介绍给了我，说他啥都会做，而且彩礼要的不多。曾经的大哥已成佛，肥肉都吃不上一坨，衣服全靠手搓，干活干到虚脱，天天挨饿。曾经的大哥已沉默，只怪那大嫂爱发火，哥已不再洒脱，哥已套上枷锁，哥不再是哥。欢迎陈姑娘陪着我，再画个花边的被窝，画上宁静与祥和，一点儿再到天上飘落。滴滴滴滴滴滴滴，让你给我干弟弟！那些已婚男人的神级翻唱。后悔去了你，连过都不行，就会站在厨房里挑三拣四发脾气。当初委屈你三年才把账还清，手机心伤感情，见了美女要装饰你，过节必须送礼，包括清明六一，买包又买手机，不爽就和我离。你做工没见过媳妇骂自己呀、啊？做过饭刷不完还得拖拖地，这也脏那也脏，媳妇不满意呀、啊。想我自己呀、啊，道理多，就是说永远不占理呀、啊。汗也流，泪也流，人总不服气呀、啊。站起来，打起头，推开他傻逼。哦哦哦哦、娶了媳妇儿犯了愁，我失去了自由，在家活得不如狗。东家发伺候，喝点朋友请喝酒，不喝醉不让走，回家肯定被挨揍，没想到我回去媳妇儿把我关在家门口。给我个花枕头，连被子都没有，我躲在我家大门口一躲就是一宿。病情入了秋，冻得我鼻涕流，媳妇儿她突然开门让我摔了个枕头。这日子过一身黑聊天陪我媳妇儿干活的没有边，那么是叫苦活酒叫我是一件留着，他翻脸那个他翻脸的很危险，那个善用板砖和铁线，那吓得我是一步两步两步三，那个三环九转搓板前，双手抱头聚精会神的长征服，这他还问我服不服的，我说服了。他总是下班回来就躺下，饭不做碗也从来不刷，不能打不能骂要让着他，动不动他就要回娘家，结婚前我也是无比潇洒，我的家就是楼下网吧，结婚后生活就有了变化，洗衣做饭以后还要带娃，我们这么在乎他。唱完了吗？你把音乐关了我咋唱啊？做饭去，有人去就去。
我轻轻地抚摸被他揪得通红的耳朵，哎呦我的妈，好想发断火，理智却告诉我他娘家人多，曾找岳父退货，啥都不做，吃的还挺多，总是没结果，每次岳父哭得比我还难过。哎呦我的妈！一年一年，生活的愈发艰险，兜里边揣包好烟，都怕被发现。他曾经说的蜜语甜言，如今回头一看，全是诈骗。把钱全给了他，银行卡给了他，说我以后想买啥找他拿。到底有多傻才会信了他那动人的鬼话？把碗全留给我，脏衣服留给我，像个陀螺饭要做地要拖，不能想太多，只要人不挨饿已经是不错。到底是为了谁，问问我自己，只恐有眼财，累得想偷绿。你并不美丽，可你脾气真实际，错了不让说，痛苦更深。我是个娘们陪着我，再画个综艺调理我，画上朝露与柴火，生几个儿子伺候我。大谢已婚男人的神级翻唱。可想动就啊，没钱没事媳妇儿愁啊，哎哎媳妇儿愁啊，拧大腿走脾气愁啊，说走他就走啊，爷们儿不低头啊，哎哎不低头啊，想穿下条赛美猴啊，月底回家也身后啊，四五万工资做小金库啊，月月就想斗地主啊，四五万工资做小金库啊，没有大声吼啊，哎呀呀儿呀，我家有只母老虎，名字叫老婆，长得别看不咋地，特别爱发火，每天看着他脸色，我大话不敢说，稍微一不留神就会揪住我耳朵，我亲爱的老婆呀，一瞪眼我就害怕，就像那个传说中的木叶茶，我亲爱的老婆呀，你真的好伟大，永远那个永远永远貌美如花。你人当年给我把你来介绍，说嫦娥和你都比不了，还说你家里房子有七八套，最少给我陪嫁三四套。和你恋爱的时候你真装得好，温柔体贴把我当成个宝，结婚之后这一切他都变了，锅碗瓢盆他将我围绕，是买菜做饭也好，是拖地洗衣也好，这些活白天必须得干好，晚上辅导作业哄娃睡觉，把套房我每间一套，没人骗得我神魂颠倒，现在才
才知道她是你表嫂，你们联手给我下的套。哎呦我的妈！男人啊你，如果没钱啥也不是，也一文不值，会被别人歧视，会被别人看扁看不起，也会被老婆嫌弃，这就是社会的现实。红茶的小妹妹皮肤又长得白，小马吊大长腿，看见就飙口水，洗不得嘴，一把眉，一年到头也没有见过机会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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